将来何去何从？台湾是否被经济封锁、被灭亡，或走上台独、走上不归路？那么大陆是否兼并台湾，或大陆是否能够兄弟之邦相处？那么我相信张亚中教授会在今天有很精湛的这个演讲，我们热烈用鼓掌来欢迎张亚中教授。非常谢谢吴先生的介绍特别感谢傅云理事的安排。这一次透过星云大师他算是帮助我在全球进行一个巡回的演讲活动。那我第一站是到美国跟加拿大，大概10个城市。其实我今天刚刚跟吴先生也报告说，其实这样不应该算是一个演讲，它其实是一个小型的座谈，等于把我自己对于两岸关系的心得，跟各位做一些分享，把我的研究心得跟做一些分享。我想让更多人能够理解到说，到底两岸关系应该怎么走，它才对两岸创造最大的利益下一页，看看谁帮我负责一下。我自己因为我在台大也上课的时候，包括我的学生里面有非常多的蓝的跟绿的现在还包括也有红的，因为大陆来的留学生。我自己在上课，我在台大就是教两岸关系，还有国际关系，那我还教欧盟的课程。在两岸关系这堂课的时候，其实我常常开学第一堂课跟愿意跟同学分享，就说我们在思考一些重要问题的时候是立场不必中立，因为每个人社会科学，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一些看法，有人赞成统一，有人赞成台独，有人希望维持现状。我觉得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立场，但是在讨论问题的时候，我们必须太理性客观，因为毕竟大家都是知识分子，对一些问题的探讨都可以分辨出来到底是好或者不好。当然有很多东西你认为是很好的，但是我在情感上我不能够接受，我想这是非常清楚的。所以立场不必中立，态度必须客观。第二个呢，我觉得讨论的时候也是我所敬仰的戴大使，戴维明戴大使，我相信你们都很多都认识。戴大使他跟我讲说，当他在离开梵蒂冈的时候，教宗还特别接见他。那教宗跟他讲一句话，就说，他说你回到台湾以后，因为你们两岸关系其实非常的紧张，那希望你能够因为是梵蒂冈回去的，能够秉持一个概念，就是和平是一个最高的价值。戴大使他其实也是常常跟我勉励就是当我们在思考两岸问题的时候，一定不要忘了，和平是一个最高的价值。就是说我们所有的思维的方式出来，我们思维的决策的任何的政策，我们不要忘掉这能不能够符合两岸的和平。如果不能够符合两岸和平，那么这个论述其实就是一个问题。第三个呢，我觉得我长时间追随星云大师那大师人间佛教，我是稍微有点涉猎。那我现在虽然刚刚讲说吴先生介绍说我其实写了20多本书，那我作为一个政治学者，我越到后面写，我发现说只凭着我的社会科学的知识，其实我没有办法写这么多。那换言之，其实我会感觉到说，我的很多的思想的精神，包括思想体系，是来自于宗教。我想，就像很多的西方的很多社会科学家，他的宗教，他的基督教的思想，一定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同样，我也必须要跟各位报告，就是说，在我两岸关系的思考过程中的时候，其实也受到了非常大的一个宗教的影响，特别是星云大师所谈到的人间佛教，因为人间佛教其实就是佛教。因为大师说过，佛陀是对人间讲法，他不是对谁鬼怪讲，也不是对傍生讲。同样道理，那我们从整个一个，所以大家等下听我跟各位分享我的研究成果，你可以看得出来，其实我的解决问题的方法，其实就是从整个宗教里面所淬炼出一些精神，包括一些所谓的尊重跟一些包容，也就是我们怎么样把这个价值的话语变化成一个知识体系的话语。那我们作为一个政治学者，就是怎么样从知识体系中把这个精神，包括和平的精神，包括包容的精神，包括尊重的精神，给它展现出来。所以换句话说，两岸之间相互的尊重跟包容，我认为它既是应该要这样做到，也是我们在互动中必须遵守的原则。我一开始我想跟各位分享一下，就是大家我想也很多都来自于台湾也很多有些朋友一起从大陆来的。其实我们都感觉这10几年来，台湾呢好像有一点裹足不前。台湾整个经济
出现了非常多的问题，整个人心感觉起来也非常奇怪啊。有的时候我们看起来非常的善良，一般老百姓我们都很善良，可是一到选举，一谈到政治问题的时候，那个狰狞的面目很容易就出来了。那我自己长时间研究，我想把台湾从1990年代中期把这段时间定义成，就是台湾其实经历一场民主的内战。我们知道，当一个国家进行内战的时候，这个国家其实都是整个很容易变得非常的萧条破碎。那台湾很可惜的，从1990年代中期在我的研究里面进行一场内战，而这一场内战它不是用枪炮，而是用选票，它进行一场所谓的民主的内战。那这一场民主内战打的是什么东西呢？它打的不是领土，也不是所谓的利益。这场内战打的最可怕的就是说，它打的是一个最高而且最虚幻的一种，就所谓的国家认同，还有身份认同，以及两岸关系到底应该何去何从。简单来就是说，我到底是台湾人还是中国人？我的国家到底叫中华民国，还是应该叫台湾共和国？两岸关系到底是应该统，还是独，还是维持现状？这个东西它高到某种程度我刚刚讲的说，它变成了对某些政治人物来讲，这一场民主内战所牵涉的是一个最高价值，最高价值。因为这个事情涉及到最高价值以后呢，我们知道，当一个事情变成最高价值以后，它所有很多的行为就很容易合理化解释。其实我们像陈水扁，他在这个所谓的贪腐过程中的时候，他到现在为止没有道歉，为什么？因为对他一个某种程度上，他对他的一些台独的选民要做交代的时候，他认为国民党是贪腐，国民党是外来政权，我贪你外来政权的钱又怎么样？所以很多时候你可以看得出来，有很多我刚刚刘平，基本上前两天写一些文章，指着太阳花的年轻人用语有些地方非常的粗鄙。可对他们来讲，就是说，当我今天要进行一个最高价值宣传的时候，我可以把对方骂成猪，骂成狗，或者用一些最粗俗的言语去形容他。但他认为说，在这样的情况下，由于他在追求一个最高道德，所以说他对一些很多的东西，他认为他可以被接受的。所以这一场的民主内战呢，合法的工具是选票，方式是选举。所以这种在我的好朋友黄光国，他在1990年写了一篇文章，它叫做《民粹王牌论》。民粹王牌论。那换句话说，台湾其实从1990年代的中期，当我们进行到民主化以后，民主化原来是非常好，但是很可惜，如果我们借由佛法来讲，这个民主化一开始时候，它这个念呢，就不是一个正念，它基本上它这个民主化过程中很可惜。我们想想看，台湾如果说基本上没有这种所谓族群的冲突或统独的争议的话，台湾民主会走得更好。可这一场由于这一种东西一开始就被政治人物投入了某一个东西进去，这让台湾的这10几年来整个民主的过程中出现了一些非常大的一些问题。好，我们下一页我们来看看台湾民主化的一些结果。谢谢。我先简单的用一个政大选研中心的一个图表来表达一下。各位可以看到出这个最上面的这个绿色的部分基本上是我是台湾人。你可以看从1992年的那个倒数第2个多的以后一路往上攀升然后第二个是红色的地方是这个曲线是我是台湾人，也是中国人，大概30%多那我是台湾人的已经到了57%多。那这个紫色的部分呢，就是蓝色的部分呢，是我是中国人，大概现在的比率只有5.多%那剩下的3.3%就没什么意见。你可以看这边有几个很重要的是，第一个，它的曲线的趋势是非常的明显。即使马英九在2008年上来以后但是这个绿色的曲线是持续的往上攀升而这个红色的曲线呢是继续的往下降。那另外一个转捩点，大家稍微注意到，就是一个1994年，1994年你看这个绿色跟这个蓝色，它就发生了一个所谓的黄金的交叉，就是我是台湾人跟我是中国人就产生了黄金交叉。或许我们可以了解说为什么1994年，所以你可以从这个趋势看得出来，这个趋势几乎是没有任何逆转的这个现象，没有任何在逆转的现象。好，那我们看下一页。好，那这是一个台湾民众对于统独的立场。统独的立场，我们看这个趋势也是一个非常明显的。从上面往下看的话呢，最上面是维持现状再做决定，那第二个呢是永远维持现状，
第3个呢是偏向独立，第4个呢是偏向统一，第5个是没有反应，第6个是尽快独立，第7个呢是所谓的尽快统一哈。好，所以你可以看出来这个趋势，也可以看得出来，这一场的民主内战，其实所谓的维持现状，再加上维持现状偏向独立或者永远维持现状，它已经是台湾的一个最大公约数了。就换言之，台湾这包括马英九在内的时候，他也已经不太敢再去撼动这个趋势。我们下一页，这样会不会影响到大家的这个阅读？好，我们就尽量吧。那这个我跟你说，这一场的民主内战呢，打了这个10几年了。其实我坦率来讲，这个民主内战大概已经分出胜负了，已经分出胜负，非常清楚的分出胜负。那这个胜负呢，当然我们这个胜负，我其实比较悲哀的地方就是说，这个胜负虽然快分出来了，可这个胜负的结果可能是台湾的另外一个成人的一个开始。就说一方面呢，台湾被教育成为说两岸应该是一个异己关系啊，各位听，异己关系就是你是你，我是我。只是国民党跟民进党呢，对这个异己关系的定义有一点不一样。像民进党非常清楚定义这个异己关系呢，就所谓的两岸是一边一国。那国民党把两岸异己关系的定义成比如说你是你，我是我，虽然没有说一边一国，但是也基本上也是一种分离的概念去思考它的。那我们就要思考一下，为什么两岸的认同在民主内战会这么容易就分出结果出来呢？我觉得有几个因素。第一个就是说，我们从历史上来看，我们不得不承认，台湾从甲午战争以后割让给日本以后，整个台湾到今天为止，甲午120年。这120年的时间，严格来讲，只有4年的时间，从1945到1949，两岸是同属一个中央政府。就换作说，两岸有116年的时间，两岸分属于不同的中央政府。分属于不同的中央政府，就代表什么？不同的政治教育，不同的认同教育。所以换言之，其实两岸这一场认同的分歧，它有一个非常丰沃的土壤，非常丰沃的土壤。就它其实如果说你放任它走的时候，那会越走越远，因为116年都没有在一起。就如果说政治人物要去炒作这个事情的时候，它的土壤是非常丰沃的。那第二个呢，我们知道从1949年两岸分治开始，其实两岸的政府呢都在塑造一个所谓的仇匪恨匪的教育，大家都在非常的讨厌对方。那原来我们台湾讨厌对方的时候呢，是因为说反中共不反中国，可是呢，中共跟中国它某种概念上是越来越难区分。当然，后来到了整个1987年，我们开放探亲或冷战结束以后，两岸开始往和解走。可是那时候的国际大环境又发生变化，台湾内部又发生了一个变化。就换句话说，这一种两岸在冷战的时候这种政治认同的丑恶的教育，其实一直没有经过非常好的一些疏解。这个东西也加深了某一些人他们在跟大陆采取认同一己关系之后，也加深了一股分离的一股力量。第三个，我们知道就是说台湾的民主化。我们知道西方的民主，它跟东方的民主的概念，对东方的概念有一些不一样。像我们中国人讲选举，中国的文化里面可能就所谓的选贤与能。可是西方的选举，我是学政治学的，我可以很坦率的告诉各位，西方的选举从来不是选贤与能，西方的选举是选代表性。我谁代表我？对，哪个是代表我？当你要选代表性的时候，一定要做什么？一定要区隔我跟别人不一样。就是佛家来讲的这种分别心一定要出来。你代表资产阶级，我代表无产阶级。你代表穷人，我代表富人；你代表这个所谓的既得利益者，我代表挑战利益者。或者你代表是北方人，我代表南方人。它地域上，可是台湾呢，严格来讲，我相信大家都可以回忆到，到了1990年代民主化的时候，其实台湾当时还是一个贫富非常平均的地方，所以台湾在贫和富中间，它没有这么好挑动的。而台湾呢，又没有所谓的宗教方面的一些冲突的问题。台湾基本上呢，社会是非常平稳。那可是选举既然到了，那选举要什么？一定要找出大家的分野什么地方。这时候政治人物很容易想到说，外省人跟本省或者是赞成统一或台独的
所以这种东西也是在台湾的选举过程中的时候，它被操作。所以你要知道，有些研究两岸关系的学者，他提出一个理论，就是说，选举这个胜利的极大化，就是你也不必去相信他们有主张统派，有主张独派，其实每一个主张都是为了选举利益去考量，能够选赢才是王道。所以这一种台湾的这种族群，台湾的这种认同，就是为了要选举的过程中，为了获利过程中，不断的被拿来挑动，不断的被拿来制造纷争。所以我刚刚讲的说，选举绝对是个好事情，民主绝对是我们要追求的方向。但是很可惜的，台湾的民主的选举一开始就被这些绑在一起。第四个就是去中国化的教育。大家如果说可能了解的话，就是说从陈水扁以及包括李登辉开始，就以陈水扁最为严重，他接受了杜正胜的所谓的同心圆的史观，而把它落实了。像我们现在的小朋友，你问他说，李白是不是我国人？他答不出来。李白是中国的诗人，还是我国的诗人，还是以上皆是？我跟大家为什么？因为我们从大概是2000年以后开始，我们的教科书时候，以前我们学的是本国史跟世界史。那我们学历史怎么学呢？历史它是一个直线的概念，一定从尧舜禹汤文武周公一直开始学。就好比说谈我们自己的家谱的时候，一定说我们的祖先从哪边来的，然后再慢慢推到我的爷爷、爸爸，包括我自己以及我的小孩。那同心圆这个概念呢，其实它原来是一个地理的概念。我们的地理的概念呢，跟时间的概念是不一样的。时间的概念它是由远到近，地理的概念呢，比如说我今天先认识台北，再认识台湾，再认识亚洲，再认识世界。所以对小孩子的教育，地理上呢是由近到远，可是从历史上应该是由远到近。可是台湾这一方面做切割，台湾现在的历史课本是什么？他把这个本国史先分成两个部分，不叫本国史，一个叫台湾史，一个叫中国史。那台湾史是怎么教呢？从原住民开始教起，原住民，然后讲完以后呢，就变成荷兰人、西班牙人，然后郑成功来了，把荷兰人推翻了、消灭了、赶走了，然后这个时候呢，变成明郑时期，我们叫明郑时期，然后变成清朝，然后变成是日本，然后是国民党来到台湾，然后现中华民国。各位，你想想看，这样子的历史的陈述，中华民国是谁？中华民国的前身变成日据时代，日据时代变成什么？再前身是清，清前身是明，它整个逻辑是这样的。然后你看我们现在高中历史课本，没有一章讲汉人来台，所以你会发现说，突然原住民变成祖先，因为小孩子忘掉中间丢的非常多。那中华民国历史怎么教？中华民国历史也被切成两个部分。1949年以前的中华民国，它摆在中国史，就变成是尧舜禹汤文武周公，然后到宋元明清，然后就接中华民国。那1949年换谁呢？我们的课本叫做当代中国篇。当代中国篇教的是中共中华人民共和国，介绍毛泽东，介绍邓小平。那中华民国算什么呢？是1949年叫当代台湾篇。所以我们的历史课本是一个是当代台湾篇，一个是当代中国篇。当代台湾讲的是中华民国，当代中国讲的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也就是各位知道，现在整个我们的历史，它被切成两半。今天你可以看今天这个太阳花运动，这些年轻小朋友，其实他们正好就是这一个去中国化教育下的这一代，在他们所受的教育里面，课本上是中国跟台湾，包括可能大家更没有注意到，因为我现在要参加国中的那个社会科学的那个课纲，我要去帮助来把它做一个调整。整本课纲里面，国中国小里面只提台湾跟中国，台湾跟中国，中华民国这4个字从来不出现，最后只出现一次，在国三，是说用中华民国的名义在国际间不被承认。我们是这样子，我们的小孩是这样子教育下来的。所以为什么蔡英文很自豪地讲说，现在是台湾人已经是一个天然成分、自然成分。就换句话说，这些小孩子从整个一个政治教育，再加上我们前面的选举整个因素，他已经融为一种说，我跟大陆已经是一个一边一国了。我刚刚讲一边一国，或者甚而至的，我们最近做一个调查，其实从文化上，大概2/3对1/3，也就是现在的年轻小朋友更可怕的是，在文化上，他已经认为台湾的文化
不属于中华，跟中华文化是不一样的。我在编这个高中课本的时候，因为我们要参与编教科书，中间有几个争议，就跟这个教育部啊，各位还是马政府的教育部，去发生一些冲突。中间其中有一个，包括我们在教科书写说，我们台湾是以中华文化为基础的多元文化，可是他就要把我们改成说，台湾是一个多元文化，就中华文化为基础为核心这个概念都不准你用。当然后来对我们的争取下，他不得不让我们准备跟他打官司。当时不准我们用日剧，我们要用日志，不准用民政，要用正式。大家他很难理解。各位，这就是台湾这几年来所出现的一个状况。但很可惜，到马政府到这个2008年上来以后，对这些教科书的事情，竟然呢都没有做任何的改变。所以这就是我刚刚跟吴先生今天报告说，这是从我前2年我们投入了非常多的时间精力，包括我们拍这个100年中国纪录片，希望从一个整个中华民族的角度来看这100年的发展。不然你可以看今年从现在开始，大陆现在开始在讨论说要还给历史的真相，给国民党在抗战赋予它一些正面的意义。但是我相信马总统还比较在乎这个东西。可是除了马总统以外，我坦率跟大家讲，台湾这些官员根本就对这个已经没兴趣了。你大陆去管理，因为1949年以后，这个东西跟我来讲已经切割了。我在谈台湾的历史的时候，就是从1949年开始谈起。好，那日本呢是接，为什么在这个台湾历史过程中的时候，就说你不管你是民政还是郑成功，还是清朝，还是日本，还是国民党，你们都是外来政权，你们都是外来政权。一直到了1992年，台湾进行立法院选举，全面改选，或者到1996年总统大选以后，台湾才真正的是一个本土化政权。那既然你们都是一个外来政权的时候，他就用一种春秋之笔来证明，写哪个是好，哪个不好。那国民党呢，就是坏事做尽；那民进党当然好事都是他干，台湾的民主化。反正写到台湾的政治，就是先写这个228，然后呢白色恐怖，然后呢直接就台湾的民主化没力道。中间蒋经国这一段几乎都完全 ignore， 完全都忽略掉。然后呢，写到日本人的时候呢，都写什么八田羽衣啊，日本人在台湾留下什么经济建设啊，台湾为我们做了多好的事情啊。但是写到国民党的时候，228杀了台湾多少人？好几万人，2万多人，但他没有写说在日据时代，台湾人被杀的有40万人，不写。台湾的慰安妇还写说慰安妇还有些是自愿的。这些东西让后来这2年马政府上来以后，马英九他也察觉这个严重。为什么？因为后来马英九一直没有注意到这些事情。后来呢，我们把有一本课本给他看，你看了没有？总统，你大概没有注意到，我们现在高中小孩子读的是这种教科书。马英九用4个字来形容：触目惊心啊！郝柏村看了那个教科书，孙理读的教科书，他说：“按照这种教科书，我不是变成亡国奴了吗？”这是郝柏村亲口讲。所以这一种整个这个去中国化的教育，我坦率跟各位报告，这一种所谓蔡英文现在可以非常自豪的说自然成分或天然成分，它是有道理的。因为这就是，所以我说这场民主内战打得非常惨烈，胜负已经确定。那第5个呢，就是我们不得不承认，北京在国际上，它也是不断的在逼革台湾。一方面呢，好像看起来给台湾一些非常多的经济利益，但在国际上的空间呢，还是不让台湾能够有出现的